去死！且慢！你从哪儿冒出来的？那得要感谢你屠府那些猫挖出来的洞。你既然逃了，为何还要回来？是想跟他们一块儿死吗？身为捕快，就该恪守职责，绝不因为你屠府就贪生怕死。哼，区区应天府呀，也敢跟我屠府作对，不自量力！再加上本官呢？大侄子，没来我们师叔。再来晚一点，我就被他给杀了。哼，老太太，你以为我就让邱普德回县衙搬救兵吗？对付你，得用大招。哼，你以为找来顾正言就能震慑老身？做梦！问问我这龙头拐杖，给不给面子吧？别怂啊，刚啊！师叔，我儿被害，我为我儿报仇。侍郎大人不会想阻拦吧？师叔，如果证据确凿，他确实有权处置。报仇？那只要证明你儿子的死另有原因，那就不需要报仇了吧？你刚才不是明明说我儿被他们联合杀害的吗？他们自己也承认了，难道你想反悔吗？表面看到的不一定是真相，尸体说了才算。巧言令色，真相已经大白，说什么都没用。借钱。在地窖，除了桑兰和凶器外，我还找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现场丢失物，就是因为这个东西，让我确定了没有凶手一说。难不成是父亲？还我儿！这不是我儿，柳川，我儿头颅何在？刚好剑琴给我准备了猪头肉，由于画面血腥，我就用它来说明一下。各位观众，接下来就由我来揭示真相。根据大夫人供述，她曾经用花瓶敲击死者后脑，但死者的后脑并没有发现任何伤痕，就连皮下血肿都没有。眼球突出眼眶外，但不是由外力导致。一般如果后脑遭受到强大冲击力，冲击波会导致颅内脑组织强行把眼球从眼眶往外挤出，从而形成眼球突出眼眶的情况。但是这种情况应该两只眼球都突出，而不是一只眼球突出，另外一只没有变化。此外，人的眼眶由7块骨头组成，由于头部遭受的强大冲击力撞击，眼窝底部的骨头会被撞碎，从而撞击眼珠，爆出眼眶。所以死者很有可能是大脑内出现某种占位性病变，如脑水肿、脑脓肿、脑肿块等，这些都会在脑内产生一种东西，导致颅内受压增高，脑组织受到压力，会把压力从眼眶的缝隙中传导出来，压眼眶的眼球，从而爆出眼眶。涂老爷之前有没有头痛、发烧或者呕吐之类的症状？的确有。那现在就可以确定，涂老爷很有可能就是死于自身疾病产生的脑脓肿，根本就没有凶手一说。把粥收好，我等他下酒啊。是，少爷。胡说八道！我儿怎可用猪头来比？你分明是信口雌黄。那就解剖啊！只有解剖了，一切真相才会摆在眼前。我儿被害死，还想糟蹋他的遗体，妄想！我已经跟你说得很清楚了，只有解剖了才能知道你儿子的死因，没有解剖就没有真相，没有凶手你非要抓凶手，这就是你想要的吗？我不管，我儿死得这么惨，必须有人偿命。再不让开，我就先杀了你！廖太君，师叔，六公子说的有理有据，
纵使你有开府治罪之权，但也不能制造错案啊！遇刺龙头在此，谁敢动我儿，我要谁的命！大侄子，你有没有什么尚方宝剑，跟他 PK 一下？小侄当然有办法了，不会让师叔失望的。柳川接旨，奉圣谕，应天府仵作柳川智勇超群，朕感念其肃清秦公公一党之功，特赐卓然王爷所留之物。师叔，这都是卓然王爷解剖的器物。这只有现代才有的东西啊！卓然王爷果然特授柳川柳叶刀，凭此刃可剖尽天下死尸，解天下未解之案，百无禁忌。钦此。收刀。看来皇上还挺有眼光的。老太太，你那拐棍是吓唬活人的，我这把刀是招呼死人的。那这么看来，你的儿子该归我管。顾正言，你竟敢伪造圣旨！晚辈岂敢伪造圣旨？老太君不信，可以查验。是真的。即便如此，身为娘亲，也不容人糟蹋我儿遗体。我以父亲独子身份，同意柳公子验尸，还原真相。你敢！奶奶，你可别忘了涂家的规矩。我是涂家唯一的男丁，是真正的一家之主。你是个女人，自然轮不到你说话。你，这就叫被自己多年前射出的子弹正中眉心。老太太，你肯定也想不到，自己有一天也会被这重男轻女的规矩反噬吧？晚年丧子，我深表同情跟遗憾。但是我坚持解剖探究真相，也是真正对你最大的交代和敬意。但我敬的不是这位被世俗牢牢束缚、是非不变的涂老太君，而是当年那个巾帼不让须眉的女将军。当年的我，无论你是谁，今天就会还你个真相。确实没有凶手，涂老爷是刚好病发身亡，这也算是他作恶多端的报应。现真相既已查明，可结案了。来人，
快走，走。走，先出去，给老太争点时间吧。等等，二娘，你们虽然不是凶手，但伪造现场、毁坏尸体，仍然有罪。放心吧，我大侄子会从宽处理的。云梦，柳公子说的对，毕竟因为我们的一念之差，差点害死了你，也该受到应有的惩罚了。这也算是天道了吧？云梦，二娘，是二娘对不住你。二娘，孩子，照顾好自己。刘公子，感谢你的救命之恩。此外，我也替被涂家几代人残害的点妻，感谢你为他们昭雪沉冤。先把人带走。走走，二娘，是你们把我困在这里几10年，让我没有了名字，没有了热血，没有了过去，没有了希望。更没有了我自己，连我都和世人一样，都忘了我不光只是涂家的媳妇，丈夫的妻子，孩子的母亲，儿媳妇的婆婆，我还曾是冲锋陷阵、浴血沙场的将军。他们还让我变得和他们一样，遭人惧怕，遭人憎恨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带走吧。为了所谓传宗接代，不惜将女性当作生育工具，随意支配，甚至践踏生命。可无论是男女还是身份贵贱，每个人都应该是平等的。真的能实现男女平等吗？当然了，在我生活那个时代就是这样。那我就改变这个时代。一定要好好活着，做个自由、快乐、随性的女子。替我谢谢柳公子，还有大家。希望他能好好活着。我变卖家产，就是为了帮天下穷苦的女子建立善堂，希望这样的事情以后不要再发生了。另外，柳公子，我还想感谢你，这份薄礼你一定要收下。不过我还是相信，冥冥之中自有天意。破除封建迷信，任重而道远，我也是尽了自己的职责。再说了，这件事都是我领导的功劳，应该感谢他。秋月，我自然是会感谢的，但是此物只能赠您。哦，哎，云梦，你
上次跟我说我不是柳川是什么意思啊？可能是我想错了吧，也许是我的直觉。哇，这不是云梦娘亲的遗物吗？啊？她说过，将来只送给心仪之人。我不知道他为什么送我这个，你怎么了？没事，应该很贵重吧？你好好收着便是，千万别弄丢了。快松开少爷！柳公子，恭喜你又破一桩大案，我特地来犒劳，顺便想把你研发的炸薯条带入我们宝月楼，一同售卖。走，咱们边喝边聊。领导，我明天要请假。你敢！老爷是求来生子秘方之后才开始犯的头疼，但是给他秘方的那个人长相实在太神秘了，我也记不清楚了。你们两个的死必然有关。应天府的柳川确定已经死亡，如今这个一模一样的，绝对是冒名顶替。有意思，得看看他有何能耐，是否为我一只小巡神。请药神抓捕温童子。相传多年前，温童子附身在孩童身上，传播疫病，百姓不得不请药神镇压。我本来以为这里足够热闹，就想来卖我的新产品。他倒好，这不是把客人全吓跑了？哎，这上面掉了雷！快住手！这药神庙动不得的。有的药神镇压温童子，我以为再次降临的呀。嚷嚷什么？嚷嚷什么？哪来的老东西？管起爷爷们来了！冲撞了药神爷会遭报应的呀！要拜，拜你的药神！我送你回老家去拜。给我上！来了。给我打！干什么你们？吵什么？老大人，当初有药神爷的保佑，才赶走了瘟疫。若他不在了，附近的老百姓靠谁来护佑啊？瘟疫已经过去这么多年了，也该拜圣人保佑大家发财了。你一个小捕快，还敢管家国公府的事儿，胆子倒是不小啊！家国公府，既然知道家国公府，那还不滚开！我虽是后来应天府当差，但我也知道，这药神庙
是当地百姓花钱筹建的，不属于任何人。家国公府想要的东西，就没有得不到的。参见郡主。见到本郡主还不下跪？郡主殿下，药神庙是属于这里百姓，即便是家国公府，也不能无视律法强行霸占。大胆！这块地已经是我们商会，你污蔑皇亲，该当何罪？是吗？那可有文书凭证让我过目？如果没有的话，就是霸占。我身为捕头，有权制止。你舅舅身体不适，先送他回去歇息。本郡主很是欣赏你一个小捕快的胆量，今日就不跟你计较。我马上会吩咐衙门出具这个地方的文书凭证，到时候我要你亲自送到国公府。他做这个东西我很喜欢吃，把它一并给我带回去吧。是。等一下，你要干嘛？本郡主想要的东西，就没有得不到的。谁要是敢阻止，小心人头不保。你有病吧？哎，我跟他走。上回跟柴姑娘的合作就被你搅黄了，这次可是个大金主，要是能拿他的头子，哎，我这不原地起飞了吗？这下没话说了吧？走。柳公子被他们带走了，是他自己要去的，我才懒得管他。今后呢，你就留下来，就给我做你卖的这个糖吧。少废话，快带我去见你舅舅。混账东西，你居然敢拒绝本郡主！信不信我让你脑袋搬家？我再问你一遍，你答不答应？我告诉你啊，别耽误办正事，我可是官差。官差，好吓人啊！非得逼着本郡主动手才老实。我告诉你，我不打女人的。来，打我呀！我揍你！你敢反抗？我跟你说，你快住手，要不然我让你脑袋搬家。这是你逼我的。你会点穴？点什么穴？这是阻断血液流通，让你神经暂时麻痹。少扯这些有的没的，快带我去见你舅舅。你敢对我不敬，我要灭你九族！死丫头嘴硬，是得好好治治你了。快住手！我带你去便是了。这次又可以大捞一笔了。谁？是谁？是谁？
你就有人呢？你耍我？耍你又怎样？还没有人能威胁得了本郡主呢。我没工夫跟你扯淡啊！我告诉你，你舅舅现在可能很危险。少在那边吓唬人了。本郡主呢，向来睚眦必报，这就让你知道得罪本郡主是什么下场。死丫头，没跟你开玩笑。我也没在跟你开玩笑，看我怎么好好罚你。静宁公主，让你打我，让你欺负我。郡主，眼下不好了，商会那边出事了，您救救他。郡主舅舅来商会议事，突然暴起，持刀砍人。打惊的经过此处，便赶紧报案。来，这是怎么了？舅舅，我跟你说了会出事，要是你早点发现，就不会有这些事了。你凶什么？我又不知道。从未见他如此动怒。赔偿给他们便是了。人命你赔得起吗？要是我砍了你再赔你，你愿意吗？我。还记得涂老爷吗？他病发的时候，几乎丧失理智，不惜对家人痛下杀手。你说过，是因为他脑部的东西影响了他的心智。莫非？白天我通过他身上的迹象就有所怀疑，本来想接近仔细观察。原来你是为了这个。啊？昨晚是你报的案，现场什么情况？昨夜我途经商会时，就听到里面乱作一团，而且我途经药师庙时，还看到了文童子，太可怕了。走吧，走。温童子，哎呀，为什么总是让我们遇上这样的倒霉事儿啊？都10年了，偏偏在这个时候，温童子又出来作祟了。哎呀，温童子不过是传说，我们需要从郡主舅舅身上找线索。啊？可是。这人都让我放回去了，什么？不怪我，是国公夫人亲自来要人，我敢不从吗？哎呦，哎呦！他是我弟弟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都得保住他。是。记住，今天这事无论如何切莫传谣。好。
情我承认是我做的有点不妥当，但你也没必要追着不放吧？我没空搭理你，你救救人呐！此事我母亲已经圆满解决了，你还找她做什么？圆满解决？死了那么多人，你说解决就解决啊？死伤家属已经答应我母亲不再追究了，此事不就已经了结了吗？啊，你们这些王公贵族啊，真是不拿人命当回事啊！郡主殿下，您所谓的了结，只不过是因为他们迫于国公府的势力，不得不妥协。可那是一桩桩人命，如果不查清楚事情的原委，还会有人因此丧命。我直说了吧，你舅舅现在的情况，要么他死，要么就再搭上几条人命，很有可能就是国公府的人。你别吓我！之前在商会，您也是亲眼所见，难道您想惨剧重演？这种养尊处优的大小臣就得这么吓人？我没有危言耸听，我又不是你说话不着边际。母亲，你干！不要有肢体接触！夫人切莫靠近，小心沾染邪毒。看来要想查明死因，必须得先行解剖。放肆！谁准许你们动我弟弟的尸体了？念在今日你们救了我，请回吧。说什么？别碰坏了！小气鬼，碰坏了本郡主赔你便是了。这东西你赔不起。哼，还有本郡主赔不起的东西？吹牛吧你！本郡主想要的东西就一定要得到，包括人也一样。大胆！放肆！你居然敢推本郡主，小心你脑袋不保！你们母女俩真是一模一样。好，我不装了，摊牌了。御赐柳叶刀在此，如临圣驾。国公夫人，郡主听令。娘，你这是？住口！这确实是山上御赐者。娘，你在开什么玩笑？他……皇上他老人家赐我柳叶刀，凭此刃，可抛尽天下死尸，解世间未解之案，百无禁忌，钦此。国公夫人，事到如今，您也不希望自己的弟弟死得不明不白的吧？不如让柳川试试，或许能查到死因，找到真凶。也只好如此了。死者应该在生前吸入大量粉末状颗粒，类似于蕨类植物的孢子。叶子。
子进入体内后，就会长出这种东西，繁殖蔓延，并释放毒素。这东西很有可能就是造成病变，让死者陷入癫狂的罪魁祸首，而且也无法排除真菌二次感染的风险。商会的人想拆掉神庙，郡主舅舅又正好是商会会长，看来是有人想从他身上入手，来震慑其他那些想要拆掉神庙的人，必然效果绝佳。但这招也太狠毒了吧！哎呦，吓死我了！你这闺蜜也太吓人了吧！他把家产都变卖了才来找你安身的，我还不放心你。你之前不是也挺喜欢他的？哼，我以为堂堂涂家大小姐能有很多人脉资源帮我招商引资，谁知道她那么自闭，还吓跑那么多人。怎么说话呢？少爷，您这2晚不在，那涂小姐总给我讲鬼故事，吓得我都不敢睡觉了。听说最近温童子在临，进展如何？你对这事情也感兴趣？这便是温童子。自从上次在药神庙，我就一直在找他的下落，更有记事者亲眼所见。是啊，少爷，涂小姐为这花了不少钱呢，我看了都心疼。人们过去也说少爷您败家，我看这涂小姐啊也不遑多让，劝也劝不住，这样下去还怎么得了？能不能把你掌握所有温童子的信息全都告诉我？这讲一夜恐怕不够。没关系，今夜奉陪到底。那自然是好。没事没事。我回县衙核实一些线索。云梦，你多加小心。其实看书也不用盖被子吧？时辰竟然过得如此之快，这应该就是爱因斯坦说的相对论吧？跟美女对坐，就会觉得时间过得很快；但如果是坐在热火炉上，就会觉得度日如年。那这位艾先生说的还颇有道理。10年前，曲三之子被选作温童子。果然，死者就是和修庙有关。你看，和上次的线索一样，看来不是巧合。母亲，
里有人，快让他出来！快让他出来！昨晚彻夜长谈还是很有收获的嘛，不过可惜了。可惜什么？良辰美景又有佳人，结果却在研究温童子。唉，我都替你可惜。怎么了？闻到什么了？谁家的醋弹炸了？少耍贫嘴！看来昨晚还有人彻夜未眠啊，只是不知道是守夜还是监视。姐姐，要不你先回去休息吧。我宁可跟着少爷出来查案，也不想守着涂小姐听她吓唬我了。你们要干什么？我们想来询问关于曲大有杀母之事。老先生，你还记得些什么？是，我儿子是文童子，好好的一家人，只有我苟活至今。你们说这些还有什么用？都回去吧，帮不了我。哎，等一下，您见过这上面的骷髅头吗？出去，都出去！少爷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这人怎么如此野蛮？万一伤到我家少爷，如何是好？老先生，启禀大人，国公夫人她昨晚出事了。母亲到底怎么样了？郡主殿下，国公夫人患的乃是邪症，这都是前所未见，恕本人孤陋寡闻呐。在下也是毫无头绪，就算华佗在世，恐怕也……你群废物，养你们有什么用？还不如剁了喂狗！殿下息怒，殿下息怒啊！殿下我息怒殿下。柳川，你怎么来了？病毒竟然进化到这个地步！柳川，你要对我母亲做什么？当然是紧急抢救了嘛！你能救我母亲？你不是仵作吗？哼，仵作，仵作不就是个验尸的？我还从来没听说过，那验尸的还能治病？这不是柳公子吗？柳公子常年流连花楼赌坊，何时学的岐黄之术？一身酒肉味，可别虚着国公夫人。哦，原来你就是传言中的柳公子柳大少，久仰久仰。依我看，你柳大少的望闻问切，那是相当的了得。你望的是金钱，嗅的是酒气，问的是赌债，切的是你的生命，请你跟死人打交道的人，要是治坏国公夫人，如何担待得起啊？你们是大夫吗？要是这么好人，滚一边去！你敢骂人？粗鄙！郡主殿下，若真让他治疗国公夫人，如有闪失，恐怕我们将有心无力呀！岂有此理！今天碰死人的时候，敢救国公夫人，你不怕国公夫人救死吗？你是何居心？那你们说怎么办？你们都给我闭嘴！柳川，你当真能救我母亲吗？现在没法保证完全治愈，只能暂时缓解症状。眼下没有更好的办法。你也见过你舅舅最后是什么结果？这……柳川，若是你能治好我母亲，你要什么我都会答应。但你要是治不好，我要你脑袋！还好赶到了。
我说什么灵丹妙药，不过是麻醉散。刀，拿刀做什么？你不会要这？没错，我要开刀放血。我胡闹！这简直是儿戏！郡主殿下，若真让他治疗国公夫人，恐怕命丧他手啊！是啊，现在病毒已经沿着血液入侵身体，只能开刀放血切除脯肉，虽然有一定的风险，但会全力以赴，放心吧。住手！郡主殿下，我们不可让他胡闹啊！再不阻止，国公夫人恐将命丧他手了。郡主殿下，你两个给我闭嘴！能治治，不能就出去！我的母亲为什么没有反应？死了！国公夫人死了！国公夫人死了！闭嘴！母亲！国公夫人，来人，把这几个乱嚼舌根的给我拖出去打死！好，冤枉！郡主，冤枉！刘川，你救了我母亲，你想要什么我都会给你，哪怕你要这福地我也不会吝啬，甚至你要是要真想救你母亲，就必须得找到凶手，查明病毒来源，这还需要你配合好。告诉你多少次了，不要从后面拍我。声音好像是从里面传出来的。我之前在郡主舅舅的尸体上发现过类似的粉末。果然温童子是人为的。
是郡主舅舅，郡主，家国公夫人，还有宫人。今天的更鼓怎么好像比往常早了半刻？水。站住！就是他，杀害我舅舅，还要害死我母亲。曲大友还活着，他之所以成为温童子，也是人为所致，对吗？要是会见我家的人，应该活了。